好，来啊，我们开放口音，第一位是台南的温先生，温先你好，温先。郑先生你好。你好，温先你好，嘿。我咧讲以中山壮哦，刚才讲吴医生咧讲马英九是要选在台湾特首，就感觉足客气啊。没有，一共特首，你特首领导人呐。领导人足客气啊。中山壮本来甲咱台湾当作是世界上大，大家要来关国民党这人员。啊，你讲若讲中山壮当作台湾感觉就是。干嘛定哦？伊咧开始讲特，伊个领导人。是，安尼好。好，温先生多谢吼。来，综合的黄先生，黄先生。你好，黄先生。郑先生你好。你好，嘿。多谢这个三大新闻吼。我这个机会发表几点意见。是，来请讲。第一点吼，我要发表意見就是講吼，咱當年伫聯合國吼，只有中共取代吼，咱嘅否決權。這次聯合國嘅迄陣吼，是失去咱宣布台灣獨立嘅最佳嘅時機啦。這個時機已經失去啊，所以講，互咱即馬要干聯合國吼，這路行來足困難嘅。這就是蔣家王朝吼作俑者啦，因為兩代的蔣總統吼，都口徑一致的認為吼，台灣是中國嘅一部分啦。這是歷史。這個國民黨迄陣。就是唔承認失敗啦，係事實啦。加上這個愚民政策，必須咱台灣今仔才行得較辛苦。這種國民黨所組成嘅業，所以講愛全部台灣人來擔。這點我感覺是足感慨。是。第二點就是講，國民黨啊已經失去了黨紀啊。所以講2008年啊，馬英九無論伊安怎講，伊注定要失敗啊，勢必為台灣人民所唾棄。這是第一點。是。另外一點就是講，咱駐 WTO 的代表，我印象中敢若是姓顏的啦，總統唔知第幾個就袁慶章，姓顏啊。財經保定了，國民黨。對，他到這個財經保定。這個人應該來調的，這國民黨的人。對，咱民進黨無唔對啦，用人為才啦，莫有這政黨的色彩。這我要發表意見。是，好，黃先生多謝吼。來，彰化的林先生，林先生你好，林先。黃宇你好。林先生你好。卡3年啊，卡3年。真歹講。來跟大家好。你好。我個人進步黨的黨主席。個人進步黨的黨主席。個人進步黨。個人進步黨黨主席。個人進步黨，我講我實在看啊足艱苦的，你敢知？我看你節目我都傻講吼。咱國家的處境真係艱難，而且我感覺國民黨的人家唔知咧想啥，他敢唔知咧想啥。迄個壯年伊若甲大陸迄邊，大陸的什麼挖角官哦，我就歹相信。對唔對？是。你若講大陸遐尼好，你壯年哦，你著到時陣哦，我講伊無人權的國家啦。伊無可能講會什麼來偏偏啊，到尾因了起暗來做一個阿健爾，咱台灣講做阿健啦，健頭阿土啦。是。我感覺國黨上哦，甲迄個上迄個。迄個我定咧看，迄個吼，即馬有實力啊！迄個我定真印象，我咧講我足讚的啦。安尼吼，是。我講台灣要加油，因為吼講實在講生意歹，哪有影？阮生意還偌好，舊年成長5成咧。你做啥？啊，唔好講來，真是要打富貴，我唔講。好。等就來。安尼吼。我有生意足好嘅啦。係啦，阮這傳統產業我講，迄知識經濟愛靠家己，咱講實在國家我重要，但是啊吼。家己愛拍拼啦，愛做出講別人無法度的，安尼就有法度啊啦。好，唔好講你生意咧外歹，我白講。你先多，家己要認真拍拼。安尼好，台灣加油。好啊。多謝吼，有一個朋友啊，我今日煞未記得查出來，伊寄一袋給我啦。伊講啊，請大家去看看，大概因為無人少人看《電子時報》啊。伊講你也看到《電子時報》，你就感覺台灣足用的啦。意思聽有無？就咱大足濟吼，迄技術。電子產品攏全世界第一名的啦，愛出口是有夠濟啦，當然，迄是掌握在少數人的手中啦。我要講嘅就是講，其實對台灣賣遐無信心啦。好，來太平的許先生，許先你好，許先。洪儀大哥。許先你好。洪儀大哥，首先跟你致意，就是你的節目之前播出日本人統治台灣跟國民黨統治台灣時期的不同。其實以我們的年紀啦，對這個了解很少，都是從書本上所認知的。對，我這點特別感謝你。我在這有3點要講。第一，國家的承認問題，他今天講這個話，我覺得很莫名其妙。我們從來沒有否認他。我們承認他是國家，是他一直否認我們。對。第二點，
对中国大陆这个国家的政策